影片开始前麻烦先追踪我的 IG， 按赞我的 Facebook， 再订阅我的频道，可以吧？哎，怎么办啊？过完年后我就怀孕了，快点帮我想想有什么可以运动的方法。那去健身房呗。可是连锁健身房不是在二楼就是在地下室，而且没有电梯。不然你出去跑步啊。可是现在疫情很严重，我很怕，万一我中了怎么办？那你就在家运动啊。可是我很懒。那你吃药没？可是吃药会岔塞，而且我们现在不能控制大小便，会很麻烦。万一我出去上一厕所，哦，你真的毛很多哎！快点帮我想啊！我想到一个方法。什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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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什么啦？你到底想到什么啦？就是这个拥有全球103项专利，台湾研发和生产制造，在地耕耘第17个年头，垂直律动机领导品牌的全身垂直轮椅律动机。生长者常缺乏运动，而缺乏运动会导致我们肌肉萎缩，以现在的医学技术没有办法让我们恢复，只能透过运动或是站立来维持我们的肌肉量，让它不要过度的流失。相信一定不是只有我每天懒得绑 Gator 站立走路，你们应该也是一样。而现在真心推荐给生长者这台拥有国际专利的全身垂直轮椅律动机 BS1， 只要把轮椅推上去就可以使用了，相当的方便。它不只会增加你脚部的血液循环，也会增加你脚部的肌肉质量，更会降低你的张力。它还模拟了气功循环专利的震动健身训练，多所大型医院以及教学医院都有使用，深受医生的推荐。模拟气功怎么模拟？你等一下进去，然后就找到一台机器，轮椅就直接把它推上去。是。到时候我问你什么，你就回答什么。哦，不要东张西望，到时候走火入魔，可不关我的事。哦。我现在在发功。哦，怎么在动？有没有感觉热热的？哦，有啊，全身都热热的。那有没有感觉刺刺的？没有啊。没有刺刺的，刺刺的，有点麻麻，痒痒的，但是没有刺刺的，刺刺的，没有刺刺的，有热热的，刺刺的，哦，刺刺的，刺刺的，刺刺的，刺刺。运动过程中并不会产生刺痛感，会有麻跟痒的现象都是正常现象。痒是因为运动代谢加速所产生，麻是因为运动血液流通过程中遇到原本有阻塞的地方所产生的酸麻感。另外我还有一个新的发现，相信长期久坐轮椅的人都知道，我们其实肠胃蠕动并没有很好，但这几天使用下来之后，我发现我的排便都变得非常顺畅。他也有医学研究说，
其实律动肌运动是有助于肠胃消化的。自从我用了安美国际生医的全身轮椅律动肌之后，我大便都变得很顺畅，每天都大100分。我睡眠品质也变好了，每天都可以睡12个小时以上。我用了之后更美了，更健康，更有活力了。而这台全身垂直律动机除了有三种智慧程序、七段式频率设计之外，极度静音外还特别的省电，不是上下抖动就是垂直律动。唯有通过专业和研究拿到国际专利的垂直律动机，才能满足我们对健康以及运动的需求。不同于坊间的律动机，他们是真正的律动机，唯有选择真正的律动机才会对我们的健康有真帮助，没有比较，没有伤害。还有七段式固定频率与三组15分钟的自动模式，等同是私人教练直接带领你持续做45分钟的运动律动，从暖身到强化，让你感受不同速度的频率变化。首先，先选择你喜欢的频率，一到七中其中一种频率，或是你懒，就跟我一样，选上面按这三组自动模式的第一个，一个动作做一种模式。那我就来教大家几个上身融合垂直律动机的运动。首先，我们把双手面对面，然后往上伸，然后合起来，然后向左、向右各十次。接下来第二个动作，将你的双手平举，然后向左转，转到你觉得你的背有转到，肚子也有转到，然后回来，再向右，然后一边做5次，我是郑多燕的。好，那第三个动作，将你的双手往上，然后手心对手心，然后放下来，呈现 U 型的状态，手心朝前，然后再做一个压胸的动作，再把你的头收进来，这样可以拉到脖子后面的肉或是筋。这就是三个可以搭配律动机使用的动作。而除了给轮椅族专用的律动机之外，还有许多不同类型的家用版机型，可以让全家老少一起使用，达成在家就可以全家一起运动的效果。而垂直律动在国内国外有很多的医学研究报道，对身体有很多方面的健康帮助，大家可以上网搜寻。但记得，不是上下震就是垂直律动，有专利的垂直律动才有保障。也是全台唯一台中科博馆受邀展出的厂商。想孝敬家中的长辈或者懒得出门运动的朋友，只要点选下面的连结，输入我的优惠码，就可以享有9折的优惠。OK， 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喜欢我的影片，麻烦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想要支持我的朋友，都欢迎加入我的会员。想要看我拍什么样的影片或者做什么样的挑战，都可以在下方留言。那我们就下次见，拜。